合约上我们就是跟 BNT 原厂买的，那你要加鸡排的，那如果不是跟直接跟德国原厂买，就是有三方合约的授权。而且是讲说我们防疫成功，高嘉瑜，你去跟1000多个不良反应死亡打疫苗那个确诊死亡，你去跟那1000多条人命讲，我们防疫很成功啊。我们的防疫怎么好意思讲致死率全世界前10名，然后说我防疫很成功，全国还有500多万人第一剂都还没打，我已经登记了，包括我跟翟轩，我们登记了，我们等不到疫苗，你搞空防疫成功？对呀、啊，其实说叫弯背尾里背弯第二半，翟轩还开2剂在那边等，抢到了，抢到了有什么用？所谓的防疫是失败的，我们绕了一大圈又回来跟大陆买这个 BNT。谁造成的？蔡总统造成的。你也是执政团队议员，所以2024我们一起把高嘉瑜也下架，也让他下台。